哎呀，怎么啦？哎呦，宝宝。Hello。给你的。这么想吃呀？今天带回来的可是来自新西兰的深海礼物，它以含有海鱼孕育的帝王龟为主料，富含3倍天然鱼油。毛毛越吃越亮的秘密就藏在这里，一打开就是满满的肉香，配方也很纯净，就像我对他们毫无保留的爱，每一口都安心。